遇见了一个大哥，他看出我的脆弱，他说会好好对我能。爷，我真牛，秋风挡不挡借我一张？我敢接，你不一定赔得起啊。赔啥赔？借我一张吧。咦，咋事成了啊？一切美好只是昨日。怎么又是你们两个？三宝，你今天是不是又奶家了？没有，你看篮子里什么也没有。你这是怎么连个倒车镜都没有？没有。那你为什么没有安全带？没有。你准备那么齐全，是不是又想撞人？小姐。这么高，我心态崩了呀！没有下次了，抬走。你跑这么跑，是不是有奶驾了？没有奶驾，喝奶不开车，不开车不喝奶。你记什么就做什么。还不管你的事儿，你看你把他做了什么样了？就这个过程，谈那么长时间干嘛？